人事部是吧？我看了这个糖果的简历，他之后再也没有来公司报道是吧？好。向上延伸，去保持呼吸的平稳均匀。去感受整个身体的稳定，双腿的力度。将我们的意识来到……别练了！你是印度来的老师吗？这分明就是骗人的！你看你们在干什么？没想到，一直说要节约一切时间来做有用事情的糖果博士，竟然还会去学瑜伽。没想到看起来像个老古董的人也会讽刺人。我去学静态瑜伽，是想通过静态瑜伽让自己的神志集中，找到思维更加清晰的方式。这样我在研究复杂课题的时候，就能提高工作效率和工作能力，还能工作后让大脑休息。可是你去的那个瑜伽工作室，只会教你形体上的动作。他们是奸商，骗我说是印度归来的瑜伽大师，专修静态瑜伽，结果就是拿催眠曲糊弄我。我有一点想得不太明白，你说你年纪轻轻就这么拼，是为了什么呢？2块钱买2个包子。好。哎，对了，那个卖包子的大妈，你猜在我们聊天这段时间里，她卖了多少个包子？8个。2块钱给我拿回去啊！哦，这什么？你神了！你真的是天才。没错，你的确有过人的智慧，但这是老天赋予你的财富。可你有没有想过，到目前为止，你有没有做出过一件让你获得强烈满足感的事情？你看，就像那位大妈，她每天都在重复做一样事情，来赚取养家糊口的钱。对她来说，可能都已经淡然无味，越来越机械化。反倒是她偶尔从顾客那里获得微笑或者赞美的时候，我相信她当时的满足感一定非常强烈。甚至从那一刻起，她对生活、对人生有了更强大的动力。所以我认为，你的才智应该用在更加对的地方。我在江车等你。来，各位停一下手头上的工作，我来给大家介绍一下。我叫糖果，新来的。是，新来的。那糖果，要不你就坐这儿吧。我要坐那。行，那大家继续工作吧。叶公，这位你见过了吧？叶公您好，欢迎你。那就麻烦叶公以后好好带带唐公。放心吧。我不需要别人带我。啊？没什么。
果然是李严说的2号，特别聪明，但性格有点怪。面试完不签约，还说要考察江车，这脾气你得多担待了。厉害了。就是苦了你了。我知道，老规矩嘛，将知识转化为实实在在的生产力，为咱们江车做出贡献。进。糖果，你怎么来了？有事吗？谭总监，我有个要求。要求？我要进入难度大的项目组。为什么？据我所知，一个是云来的项目已经进入了研发制作阶段，另一个是莱恩西富士集团称轨脱轨机车维修。我看过他们的事故报告，还没有查出具体的原因。目前我们已经组织了应急事故小组，杨总、林工、李工这些技术人员都已经前往莱恩西处理事故。情况怎么样呢？目前还没有消息。云来这个项目，我们现在基本已经完成了研发设计，但是要把图纸变成实物，这是相对困难和复杂的问题。所以这2个项目之间并没有更困难或更复杂之说。既然这样，不如交给我，我可以兼顾2项。这样吧，我先不决定你到底在哪个项目组，但是你是江车新来的员工，每一个新来的员工都是从助理工程师开始做起。还有个要求。还有？假如我在江车找不到适合的位置，我就会主动辞职。如果你不合格，不用你主动，我会辞退你。这样就可以了。谢谢。林工，怎么了？有个问题想要问你。你会进江车了吗？从来都没有。为什么这么问啊？就想知道。后悔了？现在说后悔可能太早了，但是这里跟我想象的都不一样。我怕在这里实现不了我的抱负。要不要再多给自己点时间啊？谭总监也是这么跟我说的，但是有件使不出来的感觉实在是太难受。好，我来给你想办法。别想那么多了。幸好当初没答应跟着叶公，他的能力根本就不如你。我以前也不是很喜欢叶公，但是后来我对他改观很多。改观？改观什么呀？你烦的要命啊！我给你讲个故事吧，愿不愿意听？什么故事啊？走。以前有一个人，他呢小时候很穷，父母呢体弱多病，弟弟妹妹有一大堆，所以他在初中毕业之后就辍学了，担起了养家糊口的重任。但是因为当时年纪小很多企业呢就不愿意收留他，他就只能做一些零零散散的工作，收废品、摆地摊儿，养家糊口。他不仅要保证一家人不被饿死，
还要供弟弟妹妹上学。那就这样，瞎混了几年之后呢，突然有一个好机会，一家大型的国企招工，他兴致勃勃就去考试了。监考的人说：“我们要招的是高中毕业生，你一个初中生来瞎混什么呀？”他说：“我是初中生不假，但是我要是考不过高中生，那我就死心了。”那后来呢？他去参加考试了没有？去了。他在考试的前一天还在工地中搬砖干活，第二天臭烘烘的去了，所有考生都笑话他。但是考试成绩出来之后，大家都笑不出来。他的考试成绩在当时近1000名考生中名列第19。我知道他是谁了。对，他就是叶公。后来他进了厂，被分配到车间当学徒工，用工资养家，所以呢，他就报考了叶大。当时为了练习英语纯正的口语发音，他当时在嘴里含了一个小石子，含了整整1年多。另外在那几年，他还搞了100多项小发明、小创新。你呢，要想批评我就批评我，不需要跟我说这些。我批评你干嘛呀？我当时也不是很喜欢他，还差点跟他打起来了。但是我越了解他，对他剩下的就只有敬重。你想想，一个初中的毕业工人，仅凭着对机车的热爱，一步一步的成为了江车最优秀的工程师之一。难道这样的人还不值得敬重吗？值不值得敬重呢？只有我看到才算。汤已经煲上了，一会儿就能吃饭。嗯。扬伊万诺维奇的多瑙河之波，我最喜欢的一首曲子。那也是我最喜欢的一部电影。米哈伊把自己的外套脱下来，截了一大段给孤儿披上，还画了2道横杠，多暖的画面。伊凡诺维奇所奏的圆舞曲，旋律以小调色彩为主，优美舒展，却带有淡淡的忧伤。没想到你也喜欢这些。那天听心怡又提起你父母的事儿，真的很难以想象，你从那么小开始，就要承受那么大的苦楚。都过去了。但是那种伤害会一直持续到现在，它甚至带走了你眼里的光芒，嘴边的微笑，甚至是你的七情六欲，最后把你变成一个木头人。原来你是这么看我。我逗你呢。人是情感动物，其实越是看起来无欲无求的人，越是深深把情感埋在心里。我倒是听出了你这句话的另外一层意思啊。你是想说真一吧？李岩峰想跟林真一在一起，你就认林真一当妹妹。心怡和林爷爷想让你跟我在一起，所以你就留下来给我做晚饭。你不想让哥们儿伤心，不想让长辈失望，但是这些都是他们的感受。你的感受呢？所以我想好了，我不再给你任何压力了，直到你理清自己的情感思绪。如果你真的爱林真一，你就要为自己活一次。其实真一都已经跟我说明白了，他只是把我当哥哥，之前那些都只是误会。
那你的感受呢？你怎么一副采访的架势？你别岔开话题，你还没回答我呢。真一跟我主动挑明，说我们之间只会是兄妹，不会再有更多。但是我心里吧，还是会觉得有点失落。所以我真的不太弄得懂自己。我一方面特别希望严峰和真一在一起能够幸福，但其实我内心的确有点难过。那我就放心了。什么？至少说明你还是有人类正常情感的。之前有人跟我说他是个不婚主义，我才不信。这一点我不能认同啊。不能认同你有正常人类情感啊？你真的是骂人不带脏字的呀，不愧是出镜记者。哼，多谢夸奖。不过说出来，的确舒服多了。谢谢你让我当你的听众。我不行了，我太饱了。爸，你以后别做那么多好吃的了。哎呀，你离开家那么长时间，我不得做几个好菜犒劳犒劳你啊？哎，莱恩西城铁脱轨，这问题呢，就出在电机上。江车怎么就这么多灾多难呢？又帮不上什么忙，只能看着干着急。你帮得上啊？工作室的仿真技术啊！哎呦，你快别提了，这工作室啊一直亏损，现在连电费都快交不起了，FO 也没什么信心了。我估计啊，这工作室早晚得关闭。爸，那你打算怎么办啊？我也没想好啊，我这么大岁数了，工作肯定是难找了。哎，要不然我再弄个修车铺吧。弄什么修车铺啊？要我说，你就干脆退休得了。我就保证负责把你养得白白胖胖的，你呢就负责每天钓钓鱼、养养花、跳跳广场舞什么的，最好再勾搭个漂亮老太太回来。你想什么呢？自从你妈去世之后啊，我就再也没有想过找老伴儿这事儿了。爸，这么多年你都是一个人，不寂寞吗？哼，爸早就习惯了。所以啊，爸爸希望你赶紧找到你人生的陪伴。这人呢，是需要陪伴的动物。我知道了。嘿，看来我闺女有想法了。谭静洲，不对，从莱恩西回来就不太对劲了。我看呐，就是李岩峰那小子。哎呀，没有的事儿，我只是觉得他没以前那么讨厌了，也不像小时候那样总欺负我，所以……哦，是吗？但是那个小胖子可不是这么想的吧？要不然他干嘛老早搬到你隔壁去了？我决定了。决定什么？
我要搬回来住。啊，女儿，爸爸就是逗逗你，你别那么冲动啊！你搬回来住，那上班多远呢？再说那个小胖子住你隔壁，爸爸放心啊。我搬回来又不是因为别的，我只是觉得我应该回来陪陪你了。好，就这么愉快的决定了，我去洗碗。我一会儿给你泡杯茶。你借这个酒消什么愁呢？谁说我消愁了？就这一杯我都喝一晚上了。行吧，那你自己慢慢喝啊。我厂里还一堆事儿，我得回去了。走了啊。你知道吗？你在特别内疚的时候，脸上就会出现一个特定的表情。什么表情啊？哎，就你现在这个表情。有话就直说。我觉得吧，人不应该为自己不认同的标准而活，但完全为自己而活的人是非常可悲的。所以，有些事情该认错，他就得认错。李彦峰，咱俩刚认识的时候，你天天就跟个孙悟空似的。自从你进了江车，你知道你现在像什么吗？就跟个唐僧似的，天天叨叨叨叨叨叨。行，你爱说我像什么像什么。我当初一心进江车啊，可能真的是为了证明我自己。但是我在江车工作的这段时间，我慢慢发现，我是被一种更大的使命感所召唤。我觉得人啊，真的在生命中的某一刻，会感受到这种使命感。所以，你现在不能逃避。我逃避什么了？我那是为了清空内存，给我真正的使命留出空间。哎，行，随便你怎么说。我今天来就想告诉你，你们集团代表杜婉仪明天来江车协助调查，你要是没事儿就过来看看。说了不去肯定。不是，你等会儿，你刚说明天来的我们公司代表叫什么名字？杜婉仪啊，说是你们公司的高层。这杜婉仪，就是4月天啊？不会吧？说的嘛，闹半天在这儿等着我，知道不能跟我结婚，就趁我们家出危机的时候，想从内部瓦解我们。杜婉仪啊，杜婉仪，你这哪是4月天呀？那分明是3伏天的毒态呀！不行，我明天得去。我觉得不至于吧。再说了，你不是不那么在乎你们公司的事吗？我说你缺心眼儿啊！我跟我爸过不去，那我也不至于跟我家底儿过不去啊！不行，不能让他得逞。杨总您好。你好。我是富士集团的代理执行副总裁杜婉仪，受老傅先生委托，来和贵集团就莱恩西机车事故进行洽谈。你好，杜女士，我是江车集团的总经理杨志刚，
这位是我们莱恩西危机公关的负责人谭静洲。那好，里面请。好，请。杨总，不知道您有没有留意莱恩西媒体这几天的新闻报道？莱恩西城轨在国内外的形象已经跌入谷底，而这都是因为你们的机车脱轨造成的。杜女士，对这次不幸的事故，江车深表歉意。相信你也已经了解，故障的电机是门泽尔所生产。当然，我们不会逃避责任，一定会尽全力抢修机车，挽回损失。首先，我代表富士集团感谢江车集团的诚意。不过，这次我来到中国，就是为了商讨赔偿事宜的。那么，让我们来先看一下富士集团在这次事件中的实际损失。这是代表集团股票价格的曲线，诸位可见，自从发生了机车脱轨事件后，股票的价格就一路下行。第二个下行拐点就是老傅遭到董事会排挤的消息被放出。第三个是去年江车集团在莱恩西试车失败的情况被媒体再次翻出。我相信，等到江车集团完成机车检修的工作，并出具安全证明之后，富士集团的股价会立即上扬，这是可以挽回的。但是，我们要等到什么时候呢？自从出事以后，富士集团已经失去了2个大项目，不算未来收益，光是集团为了这2个项目长达半年的筹备，我们就已经损失了4000万不止。当然，我不是来和江车集团讨要这些损失的，不过作为赔偿，我方希望江车集团能够拿出此次脱轨事件造成的城铁停运损失费，并且保证在未来的20年内，如果江车机车再次出现此类故障，四月天，你闹够了没有啊？对不起，谭总监，这位先生说他是富士集团的继承人，非要进会议室，我们没拦住。他确实是富士集团的，没事，你先出去吧。好的。谈判是吧？我才是富士集团的唯一继承人，要谈也应该跟我谈，而不是跟一个跟我们家什么关系都没有的人谈。不好意思啊，富尔先生，富士集团并没有通知我们你会出席今天这个会议。我现在通知你了，可以吗？傅先生，老傅先生委派我全权负责和江车的对话，这个会议由我代表富士集团发言。如果你有什么不满意，可以跟您父亲沟通。别跟我说这个，我不吃这套。我跟他没什么好沟通的，真有意思啊！我原本以为上次告别你是真想通了，闹半天在这儿等着我呢。你不就想趁我们家困难的时候逼我娶你吗？我告诉你，不可能！拿这么严肃的谈判来成全你的感情，做梦！你干什么呀？什么我干什么？我在讨回公道，我干什么？赶紧跟我走，别影响双方谈判！别拉我！松开！杨总，特别抱歉，如您所见，我们在内部分工上发生了一些分歧，请给我们一些时间，待我们处理完内部问题，再继续开会。好，可以。那杨总，我先告辞了。啊，我送你。哎，别走啊！你别走！别拉我！别走！别丢人了！怎么半路又杀出个小富尔啊？他跟那杜女士怎么回事？听说小富尔和老傅的关系紧张，
就是因为老傅给那小子安排了政治婚姻，而小富尔跟严峰又是大学死党，所以来到中国投奔李岩峰。还有这么回事呢？那这个杜女士就是那个被抛弃的新娘了呗？应该是了吧？真够乱的。他们的内部矛盾我们就不管了，我们抓紧时间维修吧。走。走，放开我！快点，放开我！走。你刚刚干嘛拦着我？你知不知道4月天就是狮子大开口，摆出那么苛刻的赔偿条件，这分明就是想破坏两家企业未来一切合作的可能。你懂什么呀？在谈判中，双方都会把自己的需求夸大。你没听他说是未来20年吗？他这是有心想要继续跟江浙合作。他只要想要合作，他就会继续跟江浙谈赔偿，但具体赔多少那是谈出来的。那还不是他这么干的，一上来就哭穷，弄得好像我们家马上就要破产了一样。他不就是想夸大我们家的困难，然后趁机跟我逼婚吗？我跟你实话实说吧，以富士集团现在的形势，如果再失去几个项目，就可以跟法院提交破产保护了。你要是不相信，你就回家看看，回兰溪看看，回去看看你爹，别在这瞎捣乱。不是所有的事儿都是你们男男女女情情爱爱，那不一样。宁姐来了。你好，杜女士，我是江州电视台记者，我叫年年，我想就这次莱恩西机车事故给您做个采访，可以吗？不好意思啊，年记者，我想就这个事件，我们已经表过态了，江车集团需要承担，因为毕竟是他们的机车质量问题造成了我们严重的损失。根据我的了解，这次出事的富士集团事故原因是因为门泽尔的电机有问题，是吗？没错，是门泽尔电机，但是我们是跟江车集团购买的整车，所以我们只针对江车集团追责。虽然我们也不否认江车集团在这次事故中应急处理已经做得很好了，但是毕竟坏的机车就在那儿。我们富士集团在这次事故中损失惨重，也希望媒体朋友体谅我们集团对江车集团给我们提供的安全保证的急切心情，谢谢。希望谭总监他们能够尽快度过这次危机。嘿，你怎么这么晚了还不回去啊？王叔，您怎么还不回去睡觉啊？这车是我设计的，现在在这儿躺着，你让我怎么睡得着啊？你这儿有什么进展没有啊？其实该检查的我都检查了，但是我总觉得……你觉得什么呀？你说。也不好说，我总是觉得有什么问题，但是具体是什么问题我也不知道。你告诉我你哪儿最想不明白？王叔，我觉得除了电机，这2处似乎也有问题，需要明天再检查一下。对对对，如果在……没事，你说哪儿啊？
王叔，你看现在都几点了？这么晚了，是吧？这么晚了，你赶紧回去休息。我呢，刚才已经理解了您刚才的思路，我自己改就行啊。你听我跟你说啊，你也休息吧啊！咱们今天就到这儿了，收工收工。不是，快！行，那我也回去睡觉。来。Appraisal this file from Force Company。总部已经确定了，我们集团没有问题，这就是江车的机车问题。准备一下，开新闻发布会。不。手机。我们已经排除了铁轨、障碍物，包括司机操作失误等方面的原因，基本可以确定，此次莱恩锡事故完全是江车集团的责任。综上所述，我们会尽快的向江车集团进行严格的追责，要求江车集团为他们的过失承担全部责任。也希望江车集团就本次事件给富士集团造成的经济损失和名誉损失作出赔偿。同时，我代表富士董事长正式宣布，鉴于本国交通部协商，本着对安全隐患零容忍、严控安全风险的管理原则，停运全部从江车引进的25辆城铁机车。志毅，怎么了？李国，出事了！对，小谭来了。董事长，现在情况是这样：莱恩锡第一个发出停运令后，引发了连锁反应，亚洲、欧洲多个国家，很多购买过我们机车的城铁公司都纷纷跟进，叫停了我们江车生产的机车在本国运营。在全球，我们大概有85辆车被停运，下个月还会有更多。这意味着我们这么多年努力打造出来的品牌形象，即将毁于一旦。如果不能尽快完成维修，造成的影响会更严重。莱恩锡的事故现在影响的不仅是已售的成轨，而且已经波及到了在售和预售的所有订单。100减1等于0。最初是以监狱的一项职责纪律，说的是，不管你以前干得怎么好，在你管理的众多犯人中，只要有一个逃跑，那就是永远的失职。
后人就把这个定律用在了商业和企业管理中，有着同样的含义。对顾客而言，好就是100，不好就是0，没有中间值。而且我们卖的不是手机，坏了再换一部。我们做的是城铁、高铁，承载着成千上万人命的轨道交通工具。所以，江车所有的设计质量问题就会变成人身安全问题。只要一个人在我们设计的车辆里受伤，江车的荣誉就归零。所以我们要认真对待安全问题，我们对安全隐患必须是零容忍。如果一个企业持之以恒地做到了，肯定能成功。很遗憾，我们没有守住这道防线。王总工，这次的故障车检查到什么地步了？除了门泽尔的电机，这次事故中到底有没有我们江车技术问题？这个事故的原因正在彻查，我们找出了所有受损的元件。如果受损的元件不是正常磨损，那就是江车的责任。从现在开始，江车所有的工程师和相关人员都投入到目前的这个全面检查中。要检查江车的设计、生产体系中所有的漏洞，要一查到底，明确问题，落实到人。好。林正一，林正一，你等等，等等，你干嘛去啊？哎呀，你不用问了。哎，我知道你已经知道问题所在了，但你现在不能去上报。如果就算要上报，也要让他自己把报告做出来再说。你不是负责人，如果你去上报，他会很被动的。我当然知道了，自从我进入江车以来，一直都是他在照顾我。我太了解他了。如果说这件事情我查出了问题，但我却瞒下来不告诉他，也不上报，他肯定会对我很失望的。但是也不该你来说呀，以他的责任心，出了事情是不可能推卸责任的。而且，我觉得他已经知道问题所在了。他知道了。是啊，我刚发现这项目是他负责的。哎，你看林正一了没有？没有哎。和脖颈上的标本。小华，哎，师傅，看见林正一了吗？没有啊。哎，你跟李岩峰说一声，这我拿走吧。哎，行，没问题。建业啊，江车的这次事件的影响非常大呀。你作为江车集团的董事长、党委书记，该负什么样的责任，你心里有数吧？哎，尹组长，我承担全部责任，责无旁贷。你应该知道，承担责任不是一句话那么简单的。在经营投资中，国有资产损失和其他严重不良后果的责任人，要依法依规，严肃问责。哎，你们家孙艳田到底要干嘛呀？他可不是我们家的，甭管谁家的，他对江车下死手。那莱恩锡新闻一发，江车全球城铁停运，一大笔订单全没了。我就不明白了，他这么做到底对富士集团有什么好处？就是下手也太狠了，气死我了！他这叫什么？他这叫损人不利己，你知道吗？上次他来找你的时候，我觉得还挺好一个女孩，
这次你这样，那上次我去收拾他的时候，你不还替人家说话来着呢？啊，现在出事了，知道自己吃亏了。是我这不也后悔了吗？你说我们江车又没有推卸责任，怎么就不能同舟共济、互相支持？搞推锅这一套有什么意思？唉，看来我逃婚就对喽。哎，要不你去找他谈谈吧？我跟他没什么好谈的，我跟他就不可能。不是让你去谈情，谈正事儿啊！我跟他谈什么正事儿啊？这几天我也想明白了，既然我爸让他代表富氏集团，那我也没什么好抢。反正这几天他也没来招惹我，我干嘛去找他？不行啊，这事只有你出面才行了。再说了，要不是你去江车这么一闹，我觉得4月天也不至于下这么大的手。不是你的意思，这事还赖我头上了？我也不是那个意思，你就帮帮我吧，举手之劳啊！你去跟4月天说说，让他高抬贵手，帮江车减轻点压力，这样江车就不用四处灭火了，可以集中精力解决蓝恩熙的问题。归根结底，这也是对你们集团好，对吗？行，我去找他谈，我倒想看看他到底想干什么。我知道，在问题集中的地方要进行追究，包括集团的控管、风险管理、高效管理、基建工程建设等等11个方面的72项。心里有数就可以了。我要提醒你啊，一方面要贯彻落实违规必究、从严追责的精神；另一方面呢，要在充分调查研究的基础上，按照制度面前一律平等、一把尺子量到底的工作思路，来明确企业资产损失程度，按规定追究直接责任、主管责任、领导责任，并根据资产损失程度、问题性质等等。我们已经进行全面的自查自纠了，我保证一定彻查到底，落实到人。一旦查出责任人，不管是谁，一定严肃处理，绝不姑息。好了，上级领导已经跟我打个招呼，江车是国有企业的佼佼者，也算是大国名片。有问题要严肃处理，有困难也会全力支持。请转告领导，我们江车党委班子一定竭尽全力解决眼前的危局，最大程度的挽回损失和不良影响。我就有话直说了，是我承认你很有气场，但是我们真的有必要做的这么决绝吗？集团本来就要破产了，这个时候停运整整25辆成铁机车，这不是一个小数目，这里面的损失我们承担得起吗？而且事故原因还没有最终确认，我们就全面停运他们的车，你让外界怎么想江车呀？凤，你是不是觉得我在损人不利己？我是觉得江车垮了，对我们一点好处都没有。现在两家应该联手起来共度难关，一味的指责、推责，只会让情况越来越糟糕。凤，你确定你是老凤的儿子吗？你什么意思啊？我当然是我爸的儿子啊。这是你们富士集团目前的财务状况和客户流失、股东撤资的情况，你看看吧。如果你是你父亲的儿子，你就应该站在富士集团的立场上考虑问题。就目前的状况，集团还能不能承受得起任何的意外？事故发生这么多天了，江车到现在还没有拿出有效的数据证明安全性。如果这个时候我们让那另外的25辆机车运行，结果会是什么？你是担心发生乘客拒乘或者抗议游行？你想的没错。如果发生上述情况，
富士集团将万劫不复。我觉得我只是选择了最安全的做法。这是我爸的意思，还是你的意思啊？不，我们的城铁全线停运，大股东闹着撤资，你父亲内外皆敌，集团也将面临倒闭的危机。而你这个继承人，继承的有可能是你一辈子偿还不起的债务。你现在还帮江车说话，还让我帮江车说话。李岩峰是我兄弟。好，一边是你兄弟，一边是富士集团千百名员工，还有你父亲，还有蓝溪那么多的乘客，你选吧。我还有选择吗？换作是我，根本不用选。我回来了。吃吧。这猪肉馅的水饺鲜嫩吗？肉挺好吃的。这是素馅的，你这心里搁了什么事儿了？都不知肉味了。这不是厂里出了点事儿吗？我知道，就是蓝妍希那个事儿嘛，检查出问题不就行了吗？这什么天大的事儿，非得让你一个孩子来担着呀？我们就是检查出了问题，所以我才这么为难。现在富士集团步步紧逼，加上媒体的渲染，整个事情闹得越来越大，恐怕不是检查出问题修好车这么简单了。不管是哪里出了问题，你们都要好好承担。你们还年轻，以后的路还长着呢，经历一些挫折，有利于成长。要是我说这件事情的责任在王总工和靖州哥身上呢？怎么回事？我们发现师傅他当年的设计是先进的，可是靖州哥他选用的零件又不是当年的首选，他们两个人的选择都没有问题，只是说放在一起就老王马上就要退休了，这要是背个处分，靖州的父母又是那样，我宁愿这个处分让我来背。爸，您当年是怎么退下来的呀？当年靖州的父母也是着急研发，太着急了。不提了，不提了。我是当时项目的负责人，我是要承担责任的。老王那个时候把辞职信写好了，被我发现了，我就把他辞职信给撕了，我按住他，不让他走。因为不管有多少个部门需要负责，而我作为动力系统的研发负责人，在车头制动失败这样的事故里，我是一定要负责任的。
所以说，这件事也不是你一个人的错，也不是谁的错的问题。我没有拦住靖州的父母他们2口子冒进，我自然有错。那个时候，中国的轨道交通技术才到哪里呀？如果因为一次事故就走一大片人，对于整个企业甚至整个产业来说，都是巨大的损失。现在的江车集团也不能失去王总工跟靖州阁。以老李的格局，已经发生的事故，他不会揪着不放。如果他大张旗鼓的问责，一定是有他的深意的。您的意思是说，江车现在势头已经起来了，正是需要用人的时候，而人才有的时候也需要用困难来磨练。真一，你不是在检查故障车吗？怎么这么着急约我过来？荆州哥，对不起。为什么要说对不起？从小到大，你一直就像我的亲哥哥一样，直到现在，你还是我最敬重的亲人。如果你成功了，我会很开心；如果说你不开心了，我可能会比你更难过。但是现在，对不起。啊，所以你是在故障车上找出了什么问题吗？我想想看啊，当初我主管的是生产，所以你们是在生产流程上查出了问题，是吗？当时王总工是建议采用进口的弹簧元件，可是你却采用了成本较低的元件。我查过相关记录，上面有你的签字。你继续说。这次莱恩锡的事故，很可能跟你所用的元件有关。所以你是已经找出了问题，只是你事先来跟我说一声。这件事情目前只有我跟李岩峰知道，是李岩峰看出了师傅采用了最先进的方案，推测出可能是零件跟不上。荆州哥，如果这件事情被董事长知道的话，你跟师傅都会受到处分的。我不想要这样，可是如果我不说的话，我心里真的过意不去。真一，你长大了。当一个人要在责任和情感之间做出两难选择时，最终能以大局为重，那这就是一个人成长的表现。莱恩锡事故自查，我们不仅仅是为了这一个事故，我们更是为了江车的未来。所以，这次事故调查结果，你一定要如实的上报。那如果我这样报上去的话，会影响你在江车的前程吗？没有一个人能够做到永远不犯错误的。如果说我连这点错误都不能正视，那我还有什么资格留在江车呢？
这件事儿责任主要还是在我的设计问题上。我没有考虑到零件的成本，同时呢，我还忽略了机车在这种特殊环境下运行的损耗问题。这辆事故机车呢，运行靠近海边，海风的腐蚀性是很严重的。这些我都忽略了，总之责任在我。董事长，如果当初我根据设计方案，听取王总工的建议，用最好的进口配件，那这次的事故可能就不会发生。所以这次主要责任应该由我来承担。哎呀，话不能这么说。弹簧元件就算是有问题，也不是主要问题，还是设计的问题。董事长，这40年来，我们江车所有的重大研发成果背后都有王总工的身影，不能因为这次事故的小小过错，就让王总工40年来的功劳蒙上阴影，这会让所有江车老人感到寒心的。你听我跟你说啊，你来到江车以后，我们一直是把你当作重点来培养，是吧？你看江车所有的业务板块，你都轮过岗。我们在你身上花了太多的心血了，咱们不能因为这点小事儿让荆州夭折了。行了，一个零件儿，差点把江车几代人的努力给毁了。该谁背负的责任，谁就得承担。